眼前的一只小鸟一直撞击房子的窗户，一次又一次的。对于小鸟来说肯定很痛，但却毫无动摇它的决心。难道这只小鸟要自杀？小鸟为什么会做伤害自己的事？这只小鸟每天都使劲的撞击着这户人家的窗，这只肇事的小鸟也给这家人带来很多的烦恼，一撞就会撞很长时间。并不仅仅是这样，每次小鸟撞击完后，还做一件让屋主更烦恼的事，那就是在屋主门前的围栏上留下自己的敬意，就是给屋主留下粪便。屋主说，自从这只小鸟来到这里以后，屋子的周围到处是它的便，每次冲洗起来都要花费大量的时间，所以屋主也说出了实情，说这小鸟失去了他所有的家人，而且认为害死自己孩子的就是屋主，或者认为是屋主家人把自己的孩子藏起来了，所以小鸟才会对他们进行报复。原来在几个月前，一对小鸟夫妻在他们家的爆箱里安了个小家，这对屋主夫妻也是很好心，为了让小鸟一家能更安全的生活，还亲手给他们做了一个好看的房子。看到这么好看的房子，证明屋主也是很用心的。小鸟一家从此就搬到了屋主给他们新建的房子里面安家，也度过了一段幸福的时光。但不幸的事情发生了，一只黑猫对小鸟一家虎视眈眈。猫咪在小鸟不在家的时候，对几只小鸟发起了进攻，猫咪攻击了他们的巢穴。等它回来的时候，它的一家已经不在了。从此以后，这只小鸟就一直盯着屋主一家，就算天气已经转冷，没有跟着鸟群去别的地方避寒，它每天都会来到这栋房子前守候。连专家都感到非常神奇，毕竟在自然界中，死亡也是自然法则，大多数的小鸟都会明白。但也有可能是这个原因，因为在鸟类中，一夫一妻制的也有很多，而这只是候鸟，现在已经变成了留鸟。小鸟也是为家人报仇而留了下来，为了能帮助这小鸟，他们也是把窗户盖上了一层黑棉，而放一面镜子来测试小鸟。小鸟飞到窗户时，可能感觉有些不对，并没有撞击窗户了，显然有很好的效果。小鸟刚飞到这里，看到这一幕，又转头回去了，但它还是在门前的围栏上守着，为了彻底的不让小鸟再撞击窗户，这样也可以避免小鸟受伤。专家也想到了一个办法，他们买来了一只老鹰的模型，这模型也是非常逼真，然后又在窗户上贴上画有老鹰的图案，也是把老鹰挂了起来，这凶狠的眼睛希望能吓退小鸟。一切准备完成，接下来就等小鸟的到来，到底会不会起作用，屋主也没有信心。在耐心的等待下，小鸟终于来了，正要撞击窗户时，飞过来时看到老鹰的模型，立马就掉头了。可能小鸟对老鹰的恐惧刻在基因里的，它也是害怕的，飞到了一旁的铁丝网上，在犹豫着到底还去不去。最终小鸟还是飞走了，显然也很有效果。小鸟也是飞回了原来的栖息地，也再没来过。可以说这只小鸟也是很无奈，为自己的家付出如此之多，但现在只剩下了自己。动物也是有感情的，而且并不比人类的少，所以我们人类也要爱护自然界的动物，维护好我们共同的家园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结束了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了点赞关注哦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